排骨涨价了，22块钱一斤了。但是这是算是竞排了，因为底下这个，哎，全是小薄块的。来两勺子盐，抓过抓过它。盐、小肠粒、胡椒粉、酱油、白糖，来点拌饭酱，搅拌均匀。抓拌均匀。腌2个小时以上，锅里吃点油，把排骨煎一下。把剩的这点小汤汤全放煎好的排骨上，来点干辣椒粉，来罐冰儿，中火来40分钟，给我等懵了都，已经嘎嘎不错了。这边来点马苏里拉。小葱花，哈喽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吃爱喝爱肚子大圆。今天回来的时候整了几斤排骨，这个其实做法挺简单的，平时想不起来做，看别人吃给我馋坏了，立马复刻一个。来了肥仔水，快乐一下。整一块头芝士往上这么一缠，什么神仙的味道，真好吃，就拿这个一杵就行。这么好吃呢，这个辣椒腌的时候就那辣椒粉就得放进去，完我忘了，忘了以后炖的时候呼呼呼往里一放，一样。吃排骨这么样式，推推推，把都推前面去，哎，让它变成一个排骨勺。这玩意儿嘛，就得烫着吃。两个人命中大饼子，炸裂的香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我吃的不行了。又香又烫又好吃，本来吧就不想让它吃来着，不想吃锅受不了。
挺好吃，挺好吃，跟我们在饭馆子里面点的一样，这高兴劲儿，做的像饭馆似的。软趴趴的，这种好吃的。小伙伴告诉我，往里头握鸡蛋的时候，水是八成开，别全开。我今天听话了，真的没散，锅没吃我蛋。吃这玩意儿不敢呜呜喳喳的。突然崩眼珠子，老难受了。回民面超好吃的，甜辣甜辣的。肋骨拉出来了，真爽啊！圈了，这个老好吃了，这是芝士粉。哦，这个意面上放也的香，排骨上放香。这是有一次不是去延吉了吗？他做了个芝士排骨，我就研究他那个面儿。又老多了，真香，跟那个
马苏里拉，那个味儿有点像，但这个好像更香，这个有点微微的咸，那种咸香。进烧班。这肉不多。吃饱了，还有两三块。吃饱就拉倒，别给自己吃撑了。感谢您的关注，咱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